将左转，恭请营长巡视。营长好，营长好，Hunger。 欢迎营长来到我们这个饥饿训练班，先跟营长做一下自我介绍。我呢就是本班的班长，忠贞无拐，要孙协志。是协志兄，好，有外套要穿在里面。这么冷吗？包营长，因为本人除了是节目主持人之外，也身为音乐人，音乐人是不能感冒的。是一感冒就不能唱歌。哎，对。好，包营长，欢迎您是小果吗？我看，是。 因为我爸爸呢是正战科的王少将，他说叫我来找一个叫小妥的。是是是，那是我大哥。啊，是是是，哎，驼贝贝你好，驼贝贝好，虽然是把外套穿了你，你直接穿在外面。啊，不，这我爸爸说呢，跟你讲一下，因为我天生从小体弱多病啊，就希望驼贝贝可以多多照顾。不要再叫我贝贝了啊，我了不起也是大哥嘛。啊，那我就叫小妥就好，哎，小妥，请多多关照小妥。是是是，Hunger。 本班的所有班兵全部已经介绍完毕了，今天就要靠营长，这个英明的领导之下，带领着我们在金门可以打出一番成绩。好的，好，我们今天接下来要准备怎么样？要干嘛呢，营长？因为营长什么都不知道，从昨天来到现在，营长从昨天晚上到金门下车就一直问说：“哎，我们今天是不是要开会啊？我们开是不是要开一下明天要干什么？”包营长，我们什么都没有，我们都不知道。而且营长换上这身衣服之后，他好紧张，他说：“啊，又报告班长，要吧？”刚刚换的时候，一直讲说：“我怎么跟军服一直脱离不了关系啊？”让我们真的要正式欢迎一下，我们欢迎驼中华花哥。 太开心了！真的哇！但今天这个华哥来哈，我们就来到了金门，是，好，所以才会就一身这个迷彩打扮。那营长，你就要跟我们一起了。是，当然当然，我就来这边就是要饥饿一下。啊，真的。营长，那就请你带队，我们就往那边出去了。好吧，那我们现在听口令。好，听口令，好有感觉哦，听口令。左转。 往哪边？往左。往哪边？你为什么昨天就有口音了？哦，到小左还是小右？小右。往那边，往那边。七步走。哎，哦，哎，不说了，不对呀。哦，关左，你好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关左，你好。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金门，我是金门县政府特约解说员，我的名字叫做陈成基。陈成基，对对对，哦，那你成基应该都很好哦。而且每次都要成基报告。啊，成基报告，陈成基，所以你们来听我的报告。好，那跟我们介绍一下前面这个美食是什么？来到金门呢，一定要品尝我们金门的在地美食。哦，我们金门有名的蛋饼跟肉羹汤，跟我们在台湾一般看到的蛋饼跟肉羹汤其实是不太一样的。哦，有机会呢来金门一定要品尝。 认识一下我们金门哦，蛋饼跟肉羹汤。那我们后面这个是？好，大家来到呢，是我们金门的地标，也是我们金门有名的举光楼。举光楼它建在民国41年1952年，当初胡连将军建造举光楼呢，是为了纪念阵亡官兵将士。可是因为金门年代的久远呢，它现在变成我们金门有名的地标。它的一楼是多媒体的放映厅，介绍金门的。 历史简介，二楼是介绍金门有名的银城隍，那三楼就是介绍我们胡连将军对金门的贡献，以及他有名的青天白日勋章。有机会呢，到三楼可以看到大陆，又可以看到整个金门的城区。其实呢，是一个不错的地方。哦，所以我们从现在这边看过去，就是你看，像门吗？对对，那是厦门的环海路。哦，好近哦，哇，那在淡水看巴黎哦，这个距离近到感觉他们那里放烟火，我们这里看得到。对，可以。 应该是没有问题。跨年的时候呢，两边放烟火，一起跨。对对对，我们这边放烟火，他们那边也放烟火，而且每次每年呢都还有金夏永渡。嗯。
我们游过去一年，我们游过去一年，他们游过来。哎呦，现在的交流非常非常频繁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那这关卡书就交给我们了。好嘞，好不好？谢谢观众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在这个地方怎么训练大家的八动腰？八动腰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我帮你一开始就有很多的意见吗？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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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。我都尽量不要说话。好，来。八动腰带着我们大家一起念一下，全员进行营长点兵，原地突刺，听错口令失误者淘汰，最后存活的四名获胜，一人一队，营长点兵，那营长怎么吃呢？我们司令部的长官有指示，营长有特别的优待哦，他只要喊口令就好，不用刺枪。哦，真的，哇，真的，就是敬老金片感觉，所以他一定可以吃，对对对，所以他一定蛮赞成的。那个开始前，营长要先选择存活的四位，可以选两位有可能存活下来，只要中一位就可以重新。现在就选择，你觉得司令部说看面相啊，这好难哦。那我们班兵站一排嘛，我们班兵站一排，营长先来，营长选。司令部说请营长看面相，一个男生一个女生好了，好不好？哎，这样分配好像还不错，对有几率，有几率。这个男生的话呢？就这个长官的小孩有特权，少将的，谢谢小丑哥，官二代，谢谢小丑哥。然后这个女生的话，就选你好了。哎呦，哦，孟姿，营长选孟姿的原因是，因为我觉得她应该，也可以这么说吧，好，聪明，对她看起来很聪明，看起来，好吧 ，OK， 接下来就这两位，我就先选好了，好，开始进行了。包营长，刚才呢，你有先指定了两位你认为会获胜的，但是呢，你不能基于私心都不点他们哦。哦，你要公正公开，口令顺序已经排好，所以营长不会有私心。好，题库是他们出的，不是你出的，所以你不能不照念，你不照念你会被处罚。这个意思。所以你们的意思是？营长只是你们司令部的司仪咯，没有关系，营长大家开心就好，不用怕，营长为了薪水他愿意的，什么都可以过不去，不要跟钱过不去。好，来28%，原地突刺，1到3号刺，杀；2到6号刺，杀；机关枪刺，杀；机关枪刺，杀。动手啊！没有问题，我被换了。不要乱动啊！不要乱动啊！好，16开根号吃，16开根号吃，杀！太难了，我杀！天哪，还有16开根号，超难的！你好厉害哦，你好强哦！还有顿了半秒，还有半秒。哇，8-2号吃，杀！杀什么？哇塞！还要算数。刚刚是不是有人抖了一下？你有抖哦，你有动啊，留了一下。不怕不怕，数学，我们数学题了。数学，来注意啊！现在是4到7号字，杀；3号字，杀；1号6号字，杀；哎，1号6号字，杀；哎，你两个1号6号，是1号6号，不是1到6号。1号6号字，我要改跟营长，我跟你讲，我们是很尊重你的，我跟你讲话清楚一点。我不听啊，我。所以司令的5号怎么决定？淘汰。5号你去福利社陪营长，去陪营长。由于5号班兵刚才萝莉塔已经被淘汰了，所以我们号码又重新这个调整一下。对，我跟你换一下。好需要。好，我3号。好，我3号。你们互换。啊，互换。对。那他1号没换啊，1号。1号，那我再跟你换。就想偷懒他。对啊。比较难到1号。哎，好啊，来注意啊。啊。256号字。256号字。好，6号你在干什么？不好意思，你6号淘汰。好，6号也淘汰了，淘汰。这么快！随着人数的递减，司令部给我们的任务也越困难了。是。现在又多了一样道具，热熔胶枪，还有热熔胶枪，热熔胶枪。哎，我觉得道具换了，这个都还不讨人厌。我觉得是数学题那个真的很讨人厌，怎么会有开根号这种？所以你是36开根号，你是25开根号，你是16开根号，我是9开根号，你是4，你是怎么办？一呀，开根号，一呀。好，我们把根号的题目给我破解了。好，麻烦营长，麻烦营长。好，来，注意，2到6号刺，杀；3-2号刺，
三，三减二号字，三。等一下，到底有多烂？你们给我的道具可不可以好一点呢？因为他现在马桶嘛，比较不长，比较长不通，所以他用使用比较多次，太常用，量太大，对，太常用，太常用。好，来注意下面的二，马桶吸，扫把刺，三，吓我一跳。全员一起，不要刺。二到三号刺，三。二到三号刺，三。他可以杀！台面上只剩下我们五位了，也就是说呢，营长无论如何，因为在淘汰一个嘛，前四名嘛，他无论如何营长是都吃得到。哎，除非两个，因为他啊，除非你们两个一起错，一起错，我们两个一起错的情况之下是奇数，也不一定啊，还有连续的啊。对，哦，对啊，哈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是四号。我的开根号是多少？你二十六开根号。不会再根号了。二的平方是你。谁？二的平方是。二的平方是我。提醒一下。好，这是数学课。好，来，注意了啊。五减三号字。三。六除以二号字。三。怀疑哦，对，我怀疑，那就真的是要算嘛，反应好，等一下，要算一下，对，一加一号字，三，四减二号字，三，都是你啊，一到五号字，三，二乘二号字，三，哎，对啊，对，是啊，是啊，你还怀疑啊，不要怀疑啊，怀疑自己，对吧？好，注意，全员一起，字，三，四减二号字。三号五号是三，三号五号，那我就被淘汰了。哎呀，我运气还不错。哎，营长选的两位都过关呢，很强耶。但说真的，最后这几个真的很强的。好了，恭喜啦，这四位还有营长可以吃东西。恭喜所有的优胜者，加获胜的四位，还有营长，总共是五位。今天是抽这个钢杯哦，钢杯，选一个你自己的钢杯，站在钢杯前，好有 feel。先来打开，好的，好来，我选这个好了，我选一个，好，那我就站最近的这个，哎呦，我就跟着营长选好了，好，没有问题哦，蒙哲。其实营长一选左边的时候，我有点吓一跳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也想选左边。你可以站满三个啊，要不要 ？OK。好。那我要跟伟君，所以中间没有人，所以中间是空的。那中间没有人的，我们就先开了。二十。到我最低的被没有人选，两边一起开，来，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，啊！那我们就是哪一个？我们就是十趴的，对，你是十趴的，哇，两天呢！哦，哎，它这个蛋饼里面是，这个蛋饼是像荷包蛋包起来的感觉，好酥哦。饼皮好酥好干哦！你今天比赛整天都在说酥啦。我跟你讲，它这个有点像是吃起来像烧饼夹蛋。对，它不是葱油饼，也不是蛋饼，它是烧饼。烧饼。它里面的鸡蛋好厚啊！对啊，蛋好厚。我要沾酱，感觉是很划算。它的肉羹好扎实，它是直接完整的一块肉下去做，哎，它不是搅成那种肉泥。那营长觉得怎么样？啊，我觉得很好吃。我一直在还以为来这边可以减一下肥，结果没办法。这个羹汤啊，跟我们一般喝的羹汤不一样，它这个全部都是用蔬菜熬出来的高汤的感觉，所以非常的清甜。嗯，这小菜真的是小时候的味道。哦，整块肉非常好吃。
里呢也是金门来必逛。你看，你看，这个是登旁边这个，这是登陆艇，对不对？这个我有做过，哎，你有做过？我有做过，是一个。我们之前来表演的时候，我们要去大岛换到小岛表演，然后呢，我们大岛上那坐那个船，它是这样晃晃，然后等到看到岛的时候，你会看到岛很高，想说哇，我怎么上去啊？他说等一下，等浪。然后我们觉得它那个会打开来，然后等浪很高的时候，把你整个船顶起来的时候，顶到一个高度，你要跳过去。这个地方呢，大家有看到很多的这个战备的一些，像是比如那个高射炮啦，等等登陆艇啊。这个地方呢叫做宅山坑道。宅山。那跟大家讲一下，这坑道非常厉害，因为它是呢地质非常坚硬的花岗岩而制造而成的。它分为坑道跟水道两个部分，它的这个坑道跟水道呢，总共可以容纳42艘的小艇。哦，金门啊，除了有名的蛋饼之外，这个烧饼也是很厉害的。是，对。然后左边的这个就是高粱酒香茶。哎呀，金门高粱啊！金门高粱是世界有名的，金门高粱是全世界算是非常厉害的一个酒。对，好，那再来旁边这个烧饼是，哎，这个烧饼它里面的葱。然后呢，哎，它是咸的耶。对，它是咸的烧饼，它是咸烧饼。哦，是咸烧饼耶。哦，赞！我饿到连芝麻都想吃。是。啊，只是说我们因为今天是还是来录饥饿游戏，但怎么会有来宾提着手提袋是干什么？哎，你这有点太，你也太……是，请说。就是我买了茄子个专酒，这样可以请他帮我吃吗？而且我从台北带来。这太感动了。哎呦呀！谢谢。稍后一光介绍一下音乐人，你要介绍一下。啊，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个人在2018年出的那个个人的 EP， 全新的 EP， 总共有两首歌啊，那是一首是我的爱情观，一首我的人生观，有一首是我自己写的，第一首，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大家多支持，对啊，多支持。专辑名称叫什么？守候一光年。什么候？发起，什么时候发起？1350。银章使坏想操兵，却被全体班兵挖洞反弄。刚刚这个记的东西好像是不够让大家感觉到很刺激，所以我们现在呢还不刺激呀、我们现在多加两项，哇，哦，多加两项，七样哦，7样。银长，你来玩这一关。不要弄。银长好坏，银长好帅。银长，请听得好。开始动作。他们好有当兵的感觉。他们两个好难哦。专辑名称叫什么？守候一光年。什么时候发行？什么时候发行？1350。1350。没有把海报一亮出来，我就啊，你有宣传吗？哎呀，有宣传，所以今天晚上没有加菜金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谢谢鞋子哥。好了，请大家多多支持鞋子的心。谢谢。守候一光年。好，坑道里面玩什么呢？请念。各队进行一个口令，一个动作记忆赛。听完营长指令后，各自进入坑道拿取道具着装。答对一数得一分，最终积分较高之队伍获胜。哦，这个很痛苦，这个我们这几位都 OK。那因为燕君没当兵，所以他没办法体验这种心情。真的完蛋了，这个耳机又很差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怎么人生过得这么顺利啊？就是也没当兵，然后上节目就混啊混。没有，但是。然后买新车，家里又有钱，然后又开了奥迪的好车，然后人家又买了2-3栋房子，我们也没有看到很认真在工作。对啊，大家来录影都是说哦，这个我来，然后每次录影然后啊，这个我不行，这个我啦，对啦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你的摄影哥，我都有。好了，所以要分队嘛，是？怎么分？是同时进行，然后一共进行4回合。各队各派一位出赛 ，OK。然后司令部这边有公文来指示说，营长负责出题，他可以看一回合之后再决定要压哪一队赢。哦，所以他也是下注人，好，所以要分队嘛，分队怎么分？这边，好，来。报告营长，雄壮队以及威武队已经都
秘密的派好棒式。第一棒就是两队先请站出来，站在前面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一二三，好，是你好，来，我先回去。为什么一站出来就没有信心的脸？来，请站到那边去。因为我想要找死角。这两位，这两位都是八点档的高手，他们背东西一定很快。对，谢谢。啊，完蛋，完蛋，完蛋！哎，对耶，其实我怎么没有想过用背台词的方式啊？听好了，只讲一遍哦，只讲一遍，只讲一遍哦，只讲一遍哦，只讲一遍。出题了，准备啊！我戴安全帽，左肩背水壶，右手拿机关枪，望远镜放口袋，嘴里含牙刷，开始动作。怎么办？我忘记了。我知道，好，好难选啊！我忘记了，左手背水壶，右手拿枪，然后嘴巴放口，嘴巴放牙刷，口袋，对，牙刷放口袋。我们等下看他们出来。怎么放口袋？嘴巴。水壶放口袋，望远镜放口袋。望远镜放口袋。望远镜。到哪里？右手拿水壶，右手拿水壶。请营长一个一个念。头戴安全帽，有，都到了。一分，一比一。左肩背水壶，哎，而且是背哦，要背哦，两边都有，背的背的背的啊。右手拿机关枪，好。望远镜放口袋，啊，没有放口袋，哎，你有吗？不是放内裤哦！哇，你好，你包什么啦？因为这我们的军服没口袋，包有啊，营长，哇 ，OK， 他现在四分了，四分了。好，还有一个就是嘴里含牙刷。哎呦，我们还有这个，他拿着不行，拿着不行，不帅，不下子啊！哎，你其实也蛮强的耶，我完全忘记牙刷这个东西了，所以两分对。两分，四分，四分，对，你只忘记牙刷，我只记得要拿什么，蛮厉害的，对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不容易，但是我们红队、威武队先拿下四分 ，OK， 好，累积分数的，累积分数的哦，好，来，第二棒，第二棒，哎，那么营长看完第一 round 之后，你现在要开始下注了，是。我当然先下你们这一个，我下了，没有，不是先哦，下了就决定哦。你就是你，如果压我们赢的话，最后如果我们总分是最高，当然你就跟我们一起吃。那如果我们集起直追，你就没有了。我是特殊人士哦，营长，我不能列为那边我只能提醒一下，就蓝队那边有一个郭彦均啊，你就参考一下这样。所以基本上我也是这个看法。所以你好不被看好哦。我们都是蓝色的。是是是。所以营长不是看第一半判断，是看第二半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好了，我已经下定决心了。好，我就选红队。好，有信心。我会让营长失望了。再来就是第二棒了。薛宝山请出列。对，一二三。哎呀！你谢黑，你完蛋了！你完蛋了！你完蛋了！你看起来笑容就很小，我看你就是只会动嘴巴，你根本进不下去。哎，不是，因为很，你们两个是互相欠钱的，怎么会这么激烈啊？不过玩个游戏而已嘛，为什么感觉好像要诅咒对方死一样？今天用这一个水母头，感觉脑容量就很小。哦，你自己看你的头发，根本就跟稻草一样，从脑里面没有东西，没有营养，所以长出来的头发看起来像稻草，一点都没有用，点一燃就火，火一点上面烧掉，你们秃头。你是不是有去住 play 然后没付钱啊？住 play 没付钱，所以两个有结仇是吧？两位到那边 stand by。好了，我们一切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。没问题，想回让你德福哥加油。好，来，注意听好。右手拿拖鞋，毛巾挂脖子，
八圈绕在腰部，左手拿鸡毛掸子，脸盆放在头上，开始工作。好难，好难，好难，他们这个好难哦，好难，好难哦。你是要挡路，你走开啊！来，好，那个花圈戴头上，然后右手拿鸡毛掸子，然后再戴。左手拿手电筒，左手拿手电筒。好，那个花圈在头上，好，然后左手拿手电筒。好，所以安全帽戴头上，所以你要望远镜放口袋。拿汤勺，我跟你讲，汤勺。好 ，OK。这个是挂腰上，可是它断掉了，被咬断了。花圈是腰上。来，先看第一个是右手拿拖鞋，各得一分，各得一分。毛巾挂脖子，有了，有，各得一分。花圈绕腰部，有，各得一分。左手拿鸡毛掸子，有，各得，哎呦，厉害哦！唯一的落差就是两个人头顶中心不一样，对，脸盆放头上，耶！哈哈，但是这个又有分出一点胜负了，对，蓝队这边是四分，我们这边拿到了五分，满分。哦，现在累积分数稍微有拉开一点，现在是6-9哦，差三分，差三分。接下来是第三 round 了，但是我们先跟你们让你们安心一下，对，我们这边的第三棒这一位，从一开始我们在分配棒次，他就一直说他真的很不行，他的脑容量，他的硬碟很小。许孟哲这样讲他好吗？不见得是许孟哲啊，对啊，不是，在我的观念里面，我觉得在你的观念里面，放尊重一点，所以对他们来讲，他觉得三四棒，我们的三四棒是他们可以逆转胜的机会，逆转胜，我们可以。好，数到三，第三棒踏出来，1、2、3。所以是情侣档吗？你是你啦，是他啦，是他。每一个棒次都记不住，对，你看他连记棒次都记不住啊。队友太无用，人府气到想弃赛。我们也不见得会赢他们啊！可是你们刚刚也……先生不要搞威啊！我真的我没有不见得会赢他们啊！哇，怎么那么爱聊天？难怪跟他一队都会输。你去看孙贤志跟赵梦之在我眼前跑来跑去，手上都没有拿袋子。赵小姐，你跟孙先生两个人是什么样？啊，我走不动，好奇怪。我什么事都不用做嘛，啊，你们就慢慢淘汰就完了。好，两位加油了。好，来加油。你准备了啊？啊，戴墨镜，右手拿手电筒。左手拿汤匙 ，S 腰带不要不绑，左脚穿袜子，开始动作。计时开始。哎，来了，哎呦，好啊，帅帅帅，看起来都不错哦。好，我们一样请营长一个一个解释。来，第一个戴墨镜。有，两边都有。好，第二个，右手拿手电筒，两边都有。叮咚叮咚。左手拿汤匙，叮咚叮咚。两边都有。S 腰带不要不绑。就是要绑，就是要绑。对，腰带要绑。左脚穿袜子，叮咚叮咚。都有。哎呦，厉害，这个就等一下，很强哎。这个叫做左脚。这个叫做左鞋吧？没有，它叫左脚啊。左脚啊，所以第三回合下来，基本上这一关等于没有输赢，对，势均力敌，势均力敌。但是呢，因为这是最后一个胜负了，营长有话要说。刚刚这个记的东西好像是不够让大家感觉到很刺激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还不刺激啊？我们现在多加两项，好不好？多加两项，七样哦，七样。
好不好？哎、欸，为什么要在最后一组，然后即兴两个最差的人来？那不然这样子好了，要、欸、不然你们就你即兴差。对啊，你们怎么可以数落营长呢？营长说的一定都是对的。啊，是啊。他当兵当了这么多年，可以升到营长的位置，就代表他一定有他的能力。你懂不懂？营长玩这个东西玩了多少年了？我跟你讲，我这边出一个想法，看司令部觉得怎么样。是。既然营长已经压红队了，是。营长，你来玩这一关。不要漏。真的、啊。他就是红队的人，对啊。对啊。真的可以吗？司令部可以吗？司令部说你们自己决定。可以。那就好，这麻烦交给我们营长。OK。营长好坏，营长好帅，营长加油！是，因为呢，刚刚前几回不够刺激，所以这回要加点。哦，来阴的，不要小看哦，营长当年。他在训练的时期是计十二个哦，对，七个算什么？算了，不要再提了，赶快，那我要出题了，提，请听好，戴头套，脖子挂望远镜，毛巾绑右脚，左手拿便当，胯下夹脸盆，右腋下夹鸡毛掸子，右手穿拖鞋，开始动作。他们好有当兵的感觉。他们两个好难哦。哇天哪 ！What？ 哇，这什么东西？怎么都没？等一下！哇天哪 ！Oh what？ 对啊，我一直是完蛋了，完全忘记。这个是不是这样子？然后，等一下，哎，这，等一下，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不要动。第一个，戴头套。好，两边都得分，得分。脖子挂望远镜。有，是有。都有哎。毛巾绑右脚。啊。两个都。右脚什么？你的。拿了但没绑。好，再来哦，听好。左手拿便当。有便当吗？没有。听好了。胯下夹脸盆，有，右腋下夹鸡毛掸，右腋下，耶，营长帅，营长帅，再来，不要动啊，右手穿拖鞋，哎呀，结束了。哎，但我很好奇的是，你这一条是什么？因为你为什么会有绑胯？我一直想说，袜子是上一关的，你在干嘛？所以呢，这个是各四分的状况。比赛营长真的确实，我们给营长。厉害，对。这么多年，退伍这么多年了，还是没有不好哦。哎，至少压到哪里都走。真的，我哇，真的强，气势很好。啊，红队可以吃东西。我们本来一直很担心最后这一局会被营长整个搞乱，对，但是没想到营长还是营长，当了这么多年的兵不是开玩笑，有守住。那就从最低指数的目前看是梦之跟营长，哎，也有你，我们刚刚三个选同锅的，对，来营长先选啊，压力又来了，我这个节目一直都有压力，那我这个中间，梦之来，在中间，我本来想要在中间，那你也选一起啊。左边，啊，那张郭前，好，相信直觉都要叫还是左边啊？好，那你就跟梦之。完了，第一直觉，相信直觉哦。你要哪一个？我想要跟营长。你要跟营长，今天感觉气势不错的。对啊。你千万不要这样讲，又有压力，这样等一下。那我这个，
营长先开，又是我啊！营长先开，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，十五分。中间的这个，哦，惨了。那我刚刚应该是要跟营长，好，孟芝是跟他的哈。一、二、三，耶！哎，你不要怪我，刚你先选的，你不要怪我，你不要怪我，好开心哦。刚说这什么饼？烧饼，烧饼，烧饼，金门的这个烧饼，哦，金门烧饼很有味，这个真的很掉渣哎，好多层哦，它那种有多层，然后吃起来就会。哇，在这都闻得到香。这个爱烧饼的人会，大家会超爱，因为里面的馅料是很饱满的，它胡椒跟葱的味道非常香，而且它里面有汁，所以它最内馅其实已经。像那个面皮已经吸了很多汁，是软的。对，而且饼皮呢本身有一点点脆脆脆的口感，然后带一点那个面粉的甜味。哇，摘了摘了摘了！香味。哎，我现在看赵孟芝的脸充满了嫌弃跟怨恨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们大家评评理，刚刚是他是严选，他的锅本来是25，所以过去然后这样一机关就换人了。这种会变。没有，因为高粱姜糖是来金门必备的啦。你讲，好不好吃？小时候的感觉，哎，真的好啊！到户外就好想吃香肠。以前我们在家里的时候，我妈妈包那个，我们自己弄这个香肠的时候，也会加高粱糖。嗯，可以，因为那个高粱的香气融合在香肠里面。对，哇，真的。我们现在因为今天写字哥啊，他有来宣传嘛，所以我们待会就可以用他那个通道费跟主持费的差，哇，买香肠请大家吃。谢谢字哥啊，谢谢。哎，我发现我边讲，我们到金门来真的都没有关系。好，来了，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呢叫做金门和平纪念园区。哎呦，哦，在旧时呢，这边就是这个林厝炮阵地啊，哈，保留原有建筑所改建，所以这边还有四座的炮堡是留在这个地方，而且在这个地方啊，有一个所有人一讲出来都知道的一个战役，什么？古宁头战役。哦，就是在这里，这边就是战场。哎，所以这个园区里面也有当时这个胡琏将军的纪念馆，因为当时他是在这个地方守住胜利。哇，所以这里带领这个地方就发生过战争。我们后面的这个和平钟有没有很和平的和平？它就是用那个炮弹做成的。但名头是金门养鹅啊第一把交椅。哎呦，所以这里的鹅啊是特别的鲜美，大家一定会来这里吃的就是这个十颗套餐。哦，对，没错，九鹅啊，这个是鹅爹。鹅爹，然后这个是跟我们平常吃比较不一样的鹅啊煎，在他们这里的鹅啊煎是这样子的。鹅啊煎跟台湾不太一样，因为它鹅啊煎是外面这个也是蛋皮啊。这里的鹅啊煎也跟我们平常看到的不一样，它是白的，对，它是白色的。好，来，所以呢，大家加油了，请念。两位队员担任传令兵，寻获题目牌后代为总部；一位队员担任营长，在总部决策答题。答对即可减去队员一条命，最终存活之队伍获胜。所以营长很重要，因为营长必须要很了解。嗯，营长答对可以举旗消掉敌对一条命。我有。对，嗯。但是答错，自己的队伍要扣分。如果最后只剩营长一个人呢？自己找再回来自己答题。好累啊！题目。好了，那怎么分？我这边。我觉得大家都不看好我们的状况之下，反而我们是搞不好有最大的机会的。对，如果他们不看好我们，所以我们就也不容易成为目标。对，所以我们这样感觉起来，土哥那队应该会变成目标。对，你看，所以我们三个是没有包袱的。应该就是先让他们两个厮杀好了。反正我们输，大家也不意外啦。对啊，我们顺序就一二三。华哥，你还是当营长。是是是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早这样一直来回跑很累，是让我们两个年轻的去跑就好。对，我觉得其实，我觉得那队先干掉。我觉得郭彦均那组他们会自爆，他们会自爆，一直自杀。不晓得耶。我们先关注身体的这件事。好，
因为呢黄队头哥的那一组，他们那个蛮厉害，尤其就是他当营长，所以我觉得势必是要先结盟这一队蓝队，来把黄队先弄掉。他们那队呢，我们跟他们讲说，我们跟他们结盟，对不对？然后结盟，因为他们那队看起来就很笨，所以你呢就一直拿题目给他们。你看谁先？你听到不要弄。他们打错的，不会就笨了，怎么会听得到？我不能拿。那我现在讲，冠军很笨，也没听到啊，怕什么？我反正这样啊。那如果照你这个逻辑，你先出去找回来，想办法给他。我觉得我们现在有没有？先赶快把一队弄掉。哎呦，这是不错的想法。哎，我觉得你们这样三个人过来有点明显。你们这样太明显了，不能这样，你回去呀。不是，有什么话等一下在树底下说。到草丛里面讲。对啊，然后回去啊，等一下到宝贝。白痴哦，你们走过来，有默契就好，有默契就好。尽量你们几个人在玩，他们怎么？哎，不是在讨论吗？所以你是今天已经结盟了哎，他们两个结盟要先干掉我们。没有关系，他们让他们结盟，让他们去斗。好啊。斗到只剩一个的时候就换。哦，不对，不对，不要。你们觉得我好单纯哦。我就说他们就光嘛，对不对？我就随便讲几下，他们就先决定了。他们的重点是听到有人愿意跟他们结盟，他们很开心。他在骗我们。他们跟妥哥结盟了。对啊，然后没有，他骗我们，他们跟我们结盟。其实他其实私底下又跟妥哥结盟。可是不对。可是当鞋子的意思是说，他假装跟他们结盟，但是他是要来找我们。他鞋子的意思是这样，我跟你讲，没有一句是真话。我觉得，我跟你讲，我们都不要结盟，他们都在骗。为什么大家心机都这么重？没有一句是真话。反正我们的目标答对一题，就是先杀鞋子他们。那我觉得杨虎哥很常在结盟之后，然后先背叛我们。我觉得他们一定会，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到草丛里面找蓝队结盟。好，加油了，三队，好，听哨音，预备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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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出发。那个文俊，啊。我跟你讲，因为呢黄队是一定强的，所以我们现在无论如何就是要想办法我们两组先结盟，先淘汰掉黄队。等一下，我看到信封，我忍不住去拿了。你是认真？OK OK OK， 那就先去认真啦，认真。会不会其实要冲康？没有啦，真的啦。我先回去了。我们也不见得会赢他们啊。可是你们刚刚也。双学生不要搞威啊！我真的我们又不见得会赢他们啊。哇，怎么那么爱聊天？他要去找牌，难怪跟他一队都会输。好，所以待会结盟，我们就先赢，我们就先攻黄队，最主要就是赢了，我们就杀了就是杀，对，就先攻黄队，对，先攻黄队。不可以跟别人结盟，赶快！现在不能结盟了吗？不是啦，我是说有信封先给你。所以这题目如果打开，如果答错的话，我们就有一个人要死嘞。白西凡死的是我是一号。拜托答对哦。下列哪个又称为小金门？大胆岛、烈屿岛、大灯岛。B 烈屿岛。恭喜答对了。呀！选对一队。其实我觉得他们刚刚一下说跟这个联盟，一下说跟那个联盟，我有点搞不清楚到底我们要跟哪一队联盟。我只知道，反正我就是找到指定。总觉得这里应该要藏很多才对啊！后面会有，有哎！你看，什么可在我后面？有看到吗？我看到了！我到底要给自己队还是给别队的？好，我先找。可是罗营长答错，我就会开自己的门派。对，我们先结盟，先杀红队，哦，可是要答题。哎，你们有看到信封吗？你有看到信封吗？我在这边，我也太不擅长找东西了，见鬼了！
杀红队。位于金门大武山上的著名地标无望寨举，其中举这个地方位于中国的哪个省份？来，赶快看一下，当当叮当当。基二三帅同时骑水上摩托车从金门回台湾，携日前往基隆港，前往台中港，望着前往高雄港，谁会率先抵达？两队的传令兵都把题目交给自己队的营长答题，究竟两位营长会不会辜负这份信任，答错自保，害死自家弟兄呢？兄弟吹剑斩，走中电嘴战，快一点！行，我阿妈都做得太快，不要多久，敌人都打过来了。哎呀，一剑啊！不能这样！一剑啊！我没有碰到你啊！没水准。基二三帅同时骑水上摩托车从金门回台湾，携日前往基隆港，仁府前往台中港，望泽前往高雄港，谁会率先抵达？当然是他咯，对不对？答对，答对，对 ，yes。好，好，那我们要杀谁啊？你看你，杀谁？杀蓝队 ，OK。西，陕西，确定吗？确定，我的命在你手上。答错，答错，他看到一个，看到一个，可是我要拿吗？在那个车里面。蓝队一号传令兵林伟军淘汰。蓝队是啊，所以是黄队答对。看一下萝莉塔在哪？这边都没有，你可以买别的。搜索。蓝队一号传令兵林伟军淘汰。是我们自杀吗？我们是自杀的啦。如果是我们自杀的话，那好像找不到信封也罢。因为他打错，就打错啊。不可以的，我们是，请小心，请小心。金门大桥位于美国的哪一座城市？旧金山。A。恭喜。答对，谢谢谢谢。那要选择谁？他们，好，这个给他们弄一个。我就看孙贤志跟赵梦之在我眼前跑来跑去，手上都没有拿袋子。赵小姐，你跟孙先生两个人是什么样？啊，我找不到，好奇怪。我什么事都不用做嘛，啊，你们就慢慢淘汰就完了。又没人啊，怎么办？我又不能自己拿。局队一号传令兵孙协志淘汰。谁杀我？协志被淘汰了，怎么会这样？你想鼓掌对不对？怎么会这样？难过了。啊，后面有可能是我跟土彪。以体力来讲，我应该可以赢他。你来这是干嘛？会不会很现实？走进中央没有？不是啊，不在说我们啊，不在说。哎，那你们味道要不要有？我没看，我没看。你觉得为什么在哪里？我为什么都没找到？我要生气了，刚刚没看到啊。哎，我什么都找不到啊！你讲后面有一个，走过去这个山丘的左手边的坡，有一个坡的下面有一个黄网，蛮明显的。但是因为我找不到位置，我想把那个伤给他们。自己找了，所以自己死掉了，你还一直跟人家聊天。营长生气了，我觉得黄仁甫一定是觉得哈，一定觉得都没有表现的机会。我先把那张拿回去给他表现一下。你刚去哪里了？你做了什么事？我去执行我该要的任务啊。你的任务是什么？我任务就是先去请他们帮忙啊。然后他们一直答对，然后就一直杀人，我都没有机会杀掉任何一个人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没有啊，孟之不是去找牌了，他也没有找到半张。你们两个都在那边一直晃来晃去，晃来晃去。哎，又来了！哇靠！流汗了，是，我来了，是，过去驻守金门。水鬼的海龙挖兵是隶属于哪一个军种？应该是不海龙部队的话，应该是
应该是陆军。陆军？对，陆军吗？确定？确定。对，恭喜，答对。那我看你要杀哪一队？那我现在要杀谁？看你确定。我要杀谁？你决定一个，其中一个。那我就先把红队的干掉。那个举下去。车子下面。啊！我跟爸，你不要过来。为什么？我刚听到他们说他们先弄红队，是吗？对。那刚那个林伟军是谁淘汰的？林伟军。对。他们自杀的。啊，自杀啊！我先去打救。那你们自己保重吧。然后我现在应该要去跟蓝队讲说，红队刚说要杀他们。好。好哟，我要生气了。好啊啊！快！天哪，防雨终于。快点！来来来，闻名世界的金门高粱是用何种方法制作啊？它是用蒸馏的啦，因为蒸馏的酒它才会是透明澄清的，它不会是再制酒，所以是 B。傻的是，好，快去！我可以看题目吗？哪一座县市有直飞金门的班机？花莲、澎湖，澎湖有飞花莲。B， 花莲。确定。花莲。恭喜答错了。看那个花莲没有？澎湖哦。澎湖哦。哎，我看到。好。答对，让他杀蓝队。他杀蓝队。对。所以我这个再给他。对，蓝队就歼灭了。就他，蓝队已经剩最后一个了。我不知道是剩最后一个，但我们刚好杀掉蓝队一条命。哦，又一条命了，那他们剩营长了。哎，不可骗我。没有，真的啦。对啊，可能要不要放在这种地方，还是应该放在金属里面？不是，我现在是答错啊！那你们不要答题给我嘛！真的吗？我会答对啊！我问你，台湾哪一座县市有直飞金门的班机？桃园、花莲、澎湖。好，看就知道了。拿过去哪里？一定是花莲嘛！看你死了啦！澎湖啊！啊，这么近飞个屁啊！我刚远远看到你们两个聊天聊很开心，哎，聊什么？在知识交流，我想了解彼此的题，那你不然我拿给我，我帮你答吗？我不见得会对啊，我错了就害到我自己人啊。我跟你讲，我帮你答，对啊，因为我这一集哦，我一个镜头都没有，因为我的人哦一直不回来。我们应该那队好像只剩营长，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他还有一个啊，蓝队还有，那你给我吧，我给你。我碰到了啊，那我必须要答了，杀蓝队哦，好，杀蓝队哦，好。他把题目拿过去了。我们的部队又回来一个，辛苦，来，我看一下，完蛋了，你自己，我怎么会知道啊？我觉得这石缝还会被查题目，找到了，我觉得王仁甫应该 OK。在金门遇到帅气勇猛的军人弟兄，其背章上有三条线，他是二等兵、一等兵还是上兵？答案是 C， 上兵。对，我要杀的是对。没水准。黄队一号传令兵林炳干淘汰。我演的电影《报告班长一》是哪一年上映的？应该是，我没说错的话是 A。确定？对。啊对。他们杀你们的啊！杀你！
会杀你的。我马上给他。他有条命吗？帽子也歪了。没水准，你这辈子，你这辈子的信誉就毁在这一刻。不要打你。没水准。金门在明代之前的旧称是什么？金州、沙州跟梧州。那我这个题目可以答吗？啊，那换我，我的答案是梧州。我好厉害，我都答对，我就说这个营长这么聪明，你们不来找这个营长啊？我还要自己去找题目啦。哎，你不能杀我，因为我现在都杀他们了。哇，平常盒子还稍微好找一点，因为比较大，这个信封真的很难找哎。而且现在很多树叶都发黄了，藏在叶子里面的话根本……哇，看到看到！太空了，看到了！我给谁？我给……不用你自己救，不要跑起来！难找哦，居然一个都找不到，他们藏在哪里啊？树上。不可能！啊，我看到一个冷气机后面，看冷气机后面一个。那我是要回去作答吗？哎，现在再来看看，再来看看这一题，这个我怎么会知道呢？我怎么知道他是？你不会当我的面包台？不，公司也应该是公女都有吧 ？C， 对对，确定。好的。怎么会这样子？对，还有那个，对对，那个是王荣福嘛？对，王荣福太肮脏，企图刚刚解封就当着我的面杀我一条命。不要，不，让他多跑一跑。嘿，那你要确定我们后面找得到，我再出去找。去想一下，先去。哎，他找到了。那我先决定好，刚刚好，那就他死。麻烦。王仁甫、小刀跟王少伟，我没有。小刀没有当兵，王少伟，我要淘汰黄队，我要淘汰黄队。黄队二号传令兵许梦哲淘汰。王仁甫呢？一定是他。我完全没有把握，这是全部是蒙到的。这个是。黄队二号传令兵许梦哲淘汰。换你，换我冲出去了。好，我们这些，我，大哥保重，保重啊，保重！哎，去，不要靠近我，不要靠近我。最后，为什么事都没做就赢了？什么事都没做？怎么会有对我这么大偏见呢？所以不聪明也是有好处的。我操！美国时间才能找。好，有人要爽了。完蛋了，被驼哥找到了。驼哥，我帮你答，你就可能答错。不要，你如果答错，那就浪费了啦。完全不要。可恶！我现在不想让王仁甫死那么快。杀他！让他不是。哎，好。我的妈妈呀！金门最著名的药用植物，一条根，指的是哪一种野生植物？应该是这个，野生大豆。恭喜，对，又答对了。你要死啊！对啊，我。你为什么要杀我？你这个骗子！对呀，老是叫我们跑，对不对？我什么骗子啊！蓝队二号传令兵罗丽塔淘汰。那我这怎么？蓝队营长自己出去找。那我这要怎么办？我已经拿到了哎。放回去。哦，我看到了。哦，这也藏得太隐秘了吧？我赶快回去。哎呀，我们这是白说，不流汗的，我要流汗。他答对了。对，他答对了。杀了洛丽塔，他杀我们。
杀你们！我哥杀我们！那我们先杀他，我待会杀他。对，好不好？金门县政府位于金门哪一个行政区？金城镇、金湖还是金湖？还是金沙？可是我隐约好像有看过金城镇这个东西，因为我刚刚记得我还有讲，我在看资料的时候，看那边逛的时候，我隐约好像有看到，我还讲到金城武是这里人嘛。哎，金城镇。答对了。答对了。答对了。饥饿游戏实在太饥饿了。冒起啊！哦，刚刚走得太急了，经过这边没有看到。我们互相帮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你只要触碰到敌对的人，就可以直接淘汰他。真假的？冠军两条命啊！哎，我跟你讲，他很坏，他很坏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他刚才啊，我哥玩完了嘛，头哥一直找不到，然后头哥干掉啊，我杀掉头哥一条命，你两条命，我也剩一条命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，你剩一条命。他弄你，谁弄我？他弄你。没有，你举什么旗？我没有举旗，我没有答对。你没有答对。对。啊，我怎么会我死？对啊。啊，完了。驼哥拿到牌，他没有举我哎。他没有举我，我怎么会死？哇，因为他两条命，对冠军，因为两条命，我一定先淘汰你。可是驼哥拿到牌了耶，我现在拼驼哥拿错，驼哥错答错，我回去看驼哥答对还答错。希望能够给我好运，这一题一样好念。好险，我刚刚好看了这部电影。最近又重放，又看了一遍。来，我哥，电影剩我们两个了。是，我们怎么样？一人剩一命。对啊，所以这题你如果答对，你就赢了；你答错，我就赢了。好来，我决定的就是他 ，C， 朱孝天。答对。一队营长王仁甫淘汰，王仁甫淘汰，我哥赢了，淘汰。哎呀，你傻了吗？他好厉害，我从一开始就说了，就一直要跟你结盟，你自己还害死你两个队员，我没有。然后呢，最后一个人的状态你还自爆，你的真本性，你把自己人都干掉。这球哥不是我一直在跟你们结盟。你傻了，你跟他们讲说他们两队都有问题。你觉得你们这队能？你们不结盟怎么赢啊？所以我才跟他讲说，你们超到尾结盟有没有杀我们？有。我们就是错在找他结盟，连找他结盟都是错的。针对蓝队的分析，我一开始想的没错。我们呢，只要李红队就好，蓝队他一定会自爆。没错，他真的是自爆，他自爆。他不是自爆，他是有人把他给杀的。有人杀我，我不是自爆。我拿到一张牌，叫做。这种牌，这什么牌、啊？这张牌有什么？你只要碰到敌对的营长，那就他就死掉了。所以你碰了他，有人来碰我。在树丛里面，我过去跟你搭肩的时候，不过真的非常厉害，因为妥哥从头到尾都答对，欸強啊、真的太强，真的太厉害。他还没完，我就说他一定是最厉害的，跟他同队是好的。对啊，好了，所以恭喜黄水获胜，吃东西。来，黄队，七十五最低的，啊，这就是我。哦，这最关注高30%这么多，哇，还不辣椒酱，这一定保，这个他如果再让他抽30%，今天赢面就很大。哦，那我不知道。OK， 好，哎呦，好，蒙哲，我其实有点想抽五盘，因为我不敢吃鹅，我很怕我抽到，好浪费啊，我很怕我抽到最多，然后我整盘不敢吃，这全部都鹅啊，你在打仗的时候还挑食物？好，来来选，就眼前这个。OK， 好，来。难道不我就也赢这个？拿一个天开。哦，又是我的。好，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。哇！
哎、欸，他今天都是赚高发，哇，他这样一剪完剩五十五了，好，两锅一起。这时候我5%的 view 就很高了。一、二、三，耶、yeah! ！5%，5%，来，请用，请用。连长怎么样？非常好吃。你刚刚吃了那个耳钉。蚵仔煎，本岛也有卖蚵仔啦，但是应该没有这边的酒蚵这么道地。因为各地哦、喔，各地做蚵仔的，其实每一家都做不一样的，里面放的东西都不同，所以其实到各地吃到的味道都不一样，而且他们的蘸酱，每家调的味道也都不一样。对，因为我觉得他们这里食客不一样，我以前吃蚵仔都是那种软软烂烂的，它这个是 Q 的，它整颗是 Q 的，哦，上面那个地的那个地方是咬也扎实的。好了，非常的开心。今天的饥饿游戏首次金门行邀请到了陀中华华哥来，好不好玩？超强的，好玩，我觉得蛮好玩，就是会比较紧张点，不知道要干嘛。因为我们拍戏的话都会先有脚本嘛，对，有脚本啊，然后知道要做什么什么，到哪里都要做什么做什么，就来录这个就不知道干嘛，还是很、哦、好可爱哦，朱某，难得华哥来，我们是不是该有什么表示一下？把窗帘拉开，窗帘拉开，这是什么？变花圃没有了？草地啊？不是，我看到了，三个在后面。有人在吗？有吗？在这里？可以吗？有哎、欸。哇，歌曲一字十进，一字十进是什么意思？抽签拿钱，然后去便利商店买东西吃，抽中金门签5块钱，抽中台湾20元，降20%。哇，多啊！但是金马奖可以合购了，你们才5块钱。因为5块还现在有5块，合购，那你们合购 share 这样，合购也才10块。10块只能买个茶叶蛋啊，然后一人吃一半。5块钱真的不能买东西哎，那只能合购啊，不然我们就大家凑一碗泡面嘛。对，可以凑一碗一起吃。啊！今天要抽到台湾了，好不公平！后面的人回来了，这世界就是不公平呐！怎么不公平？你们这么吃，我都没吃，我还要100，我拿台湾还好吧？自由发挥啊！来看一下，看一下金门。哇，有几个台湾？哇，台湾的！台湾的！耶！台湾万岁！等一下，我来换我了，换我了。哦，台湾万岁！耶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台湾都在那边了，完了，三个台湾的了，应该剩一个台湾的是台湾。有可能哦，耶啊，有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团队还算贴心的，啊，哦，那好像放心喽，金马奖，两个都是台湾，对啦，耶，来才有哎，之前都还要玩游戏，赢的才有，我心也太棒了，对啊，走，哎，我觉得事情好像没那么简单呢，我。对啊，因为这有点不太像主谋，主谋通常不会这么好心眼。嗨，你们好，打扰了，打扰了。好香哦！天哪，我们好珍惜这二十块，但是你们两个可以合购哦。金马奖的10块钱，真的买什么东西？棒棒糖多少钱？棒棒糖现在是12块。12块，茶叶蛋一颗多少钱？10块，茶叶蛋。哎，各位，刚才讲的巧叉丝巧克力10块钱，有吗？是吗？对，买两缸。对，这边还有浓缩咖啡的哦。20太贵了啦，这个10块啊。刚刚讨论过，绕了一圈，只有茶叶蛋跟科学面。这20块，茶叶蛋吧，科学面比较健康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科学面太可怜了。不甜的，小时候肚子饿喝了奶茶就不会饿。等一下，那我买泡面。好好喝是吗？不可能。这以前不是卖20吗？来，抓一个茶叶蛋。为什么会在金门那么落魄？对啊，为什么会拿个10块进来？不过我还真的没有这样仔细注意过里面的价钱。真心体验。谢谢。
哎，我想要这样的，就这样两个，这很嗨哎，是没错，但我觉得我要把这20块发挥到淋漓尽致。你发挥不了啊，因为没有空间啊，还是你买这个啊，我想要推荐你这个，什么？超划算，可以吃超久。啊，这个，就整条灌下去有补，你知道吗？可以，这可以吃超久，很久，还维他命 C。好，等一下，那好好，我先拿这个。你刚刚超过20块了。我跟你讲，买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。这个55克，那个10克而已，你算过了？对，我算了，我刚看了，这个55克，两包。这是两包科学面，有第二件6折吗？没有，他先没的。20，谢谢。20，小贝是两个的。这个生吃超好吃。这生吃超好吃。生吃超好吃。真的假的？发票，谢谢。大家凑钱买一条18元的肉燥包，这个生吃超好吃，我还有2块可以捐出去。那个比较轻，那个40克而已，旁边那个我是55克，你连几克都算了。我觉得这样子一个，就这样一个 set 还不错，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。好好好，就这样了，决定了。这边吗？这样是20块，没错。哎，我这边也是20。好可怜。谢谢。对，只能这样了。主食加甜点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我买了茶叶蛋跟巧克力。10块10块，20块。巧克力跟海蛋。对。我买这个了。柠檬片20块嘛，OK， 吃不饱，但至少要吃的营养。谢谢。好。哎，水鬼统一要照面了，这不能没有水可以泡哎。干吃什么吃？就是把它里面全部都打一个蛋，厉害哦。现在进行抑制食精大进行，吃有礼貌大放纵。什么意思？刚刚我没有礼貌啊。跟店员说谢谢的。拿到的东西才可以吃，哪有这种的啦？你说是什么？我要说说嘛。为什么包装上有标签？标签。嘿，没想到吧？大惊喜，竟然还有这个回马枪！究竟谁刚刚结账没说谢谢，让到嘴的零食就这样飞了呢？刚刚有跟店员说谢谢的，拿到的东西才可以吃。哪有这种的啦？你说是什么？我要说说嘛。我有没有说？包装上有标签。标签？没有标签的，就是刚刚没有说谢谢。耶，我的没有标签。突然又来这个有礼貌的哦。这个没有啊。那这个我是包本家。我没有，没有。有啦，你们耳朵有问题，你们自己去耳朵挖一挖。那就他就不行嘛。对，哇，他这个是我精挑细选呢。我说这个可以吃很久，没有重点是你们这个是，啊，你也没说谢谢，你也没说谢谢，总共2位没有说谢谢，所以他们不能吃，就是啊，你们好惨哦，那你不能怪我，我刚刚挑很久，你们一直跟我讲说快一点快一点快一点，只剩你，礼貌无所不在，没有这个礼貌，像礼貌这件事，放，这个是篮子的功用。哦，所以他们两个完全没吃到，可怜呐，写完了没得吃。好啦，那只能这样啦。谢谢两位没有说谢谢，我要吃饭。那我也说对不起。哎，知错能改，要鼓励他们啊。对啊，他们知道说他们知情无勇。对啊，我没礼貌，对不起。哎，等一下，你2次没礼貌运动，我都没讲谢谢。你真的很没礼貌。在路上，人家跟我借过，我也说谢谢。我还借过呀，谢谢。好有礼貌哦。你是需要，你的人生如果再没有礼貌，就。耶，这里是。哎呦，来到我们住的地方啦！这个金门83行馆是，我们是收购了2部战车，然后把它肢解出来呢，布置到整个饭店。哦，我们战车肢
所以这是战车的一部分，这是战车的引擎，引擎这一款叫地狱猫，哦，是陆上行驶最快的引擎。哇塞，钢铁好厉害哦！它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是用在飞机上的引擎。哦，然后后来又在战车上面，对，所以难怪跑得快。这是我们的镇店之宝，真的太厉害了，这一进来就很有味道。好，那前面的美食也给我们介绍一下。这个金门著名的牛肉刀削牛肉，刀削牛肉，对，哦，这个刀削啊是纯手工的。哎呦，那这个呢，一看就是金门的牛。哦，为什么？怎么说？一看就是。金门很有名的是高粱，对吧？高粱。酒糟吗？他吃高粱长大。金门的酿造这个高粱的时候呢，会有很多的酒糟，这个酒糟不知道怎么消化，所以呢，当时就为养牛，就是为了要去消化那个酒糟。是吗？那后来呢，这个牛吃了这个酒糟之后呢，他发现这个肉质呢，就有一个酒糟的香味。酒糟香。而且它肉比较不那么油，所以说呢，它炖出来的汤头。非常的各队分别派出三组队员前往三个指定战区，进行单兵该如何处置对抗赛，赢得较多关卡之队伍获胜。哦，关卡是 A 战区，一位队员手戴米奇大手套 PK 翻牌，翻出较多休假牌之队伍获胜。B 战区，一位队员旋转缺水，一位队员手动接水。累积较多水量之队伍获胜。C 战区，一位队员仰卧起坐十下后吹剑打靶五次机会，得分较高之队伍获胜。这个是 PK 赛，讲一下 PK 赛。吹水那个是吹这个东西，是接水，这样子对不对？这样子对，喷出去，另外一个人接。哇塞，这好难哦！太难了，这个肺活量很大，所以不在方向就没必要吹。哦，要抓吹的人要抓准时机吹，所以就一杯一壶可以吹而已，两壶。哇，这个要真的好难，超难的。这最难的。好，那分配一下就知道。来，分队，一站一横拍。啊，要干嘛？地上有骑马哈。向左，向右转，左转了一对，右转。那大家不能靠太近。你站他前后排好了，前后排。向左，向右转了。前后排交错。预备，向左，向右转。有没有？有，请张开眼睛。好戏啊，好戏啊！我从镜子里面看到龙鳞塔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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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们两个啦，来，龙鳞塔，拜拜。来，朝这边过来，朝这边过来。现在怎样？这样啊，现在就这样啊。哇，只有一个半岁的女生哎！现在重点是我这边是三娘教子哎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经过私底下的猜拳呢，就是由红队先攻。我先来啊！啊，预备！来，十下就可以吹第一件哦。预备，开始。好累哦，一好软。二三好软。四。五六七八九十，很软呐！哎呀，吹太快！好，来，再快点！我连续不是轮着吗？五件一次吗？快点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快点！没有吃饭了。报告室，九十报长官，我做完了。好，吹第二件，聊多久？敌人都打过来了，敌人都打过来了。没错，继续。快点，第三件。哎，这个有问题啦。我没有问题，我就塞进去啊。所以你要想的，对对对，因为你就多一张牌，匹配就是你们的颜色配上。剪刀石头布。好，这样比较公平。好。没有，剪刀石头布，耶！不稳，翻过来，你先翻，我再问他。你翻就是几分？那我计时两分钟。好，预备，
猜拳呢，我们这边决定是你们先来，因为你们猜输了，我们想要先看你们。好，来，预备 ，Go！ 我们没有计时的，没有计时的。哎呦，怎么那么多啊？顺顺的就好了啊。对，可以调整方向，你要不要逆转？厉害，蛮厉害，好厉害啊！哦，好厉害哦！没有限时间，没关系，没有限。你怎么长胡子了，赵梦之？没有限时间，没有限时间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好，再逆转，再逆转，再逆转。我还好今天没有吃东西，不然会吐。哎，他蛮厉害的耶！哎，完了！对，他去找杯口，他是找杯口，他跟着杯口走。你说了什么？出去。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快点，第三件。对，刚刚没放好，你看。刚我有放到底，你不要尿不准怪马桶歪。好，来，快点，第四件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这肚子有没有力？快一点！行，我阿妈都做得比你快。我没有放反哦。没有。3、2、1。你已经被枪毙了！你已经被枪毙了！不要偷休息，起来！很累，不要偷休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快一点！你还喘气？3、2、1。哎呀！哎呀，怎么会是那个？这一件吹的最好，中10分是怎样啊？我们现在看一下你的分数呢，有一个160，有一个150，哎，这两个都有拉到分数，310加起来100，410。好，410换你了。我也好快啊！希望他们可以赢，太好了，因为他们原本最担心的就是我是女生，现在后面是你是女生，你是对女生，虽然就还是没错啦，但是因为后面就是四个重兵啊。毛巾哦！哎呀，掌声！不错，我傻了，大约估计应该在350左右。待会再，你转太慢了啦！不能靠太近，因为我们两个相撞，水好几次都洒出来。对，因为这次算示范了。对，我们后面会知道怎么接比较多。谢谢你们，好，继续开始。所以接下来就轮到了我负责吹，华哥负责接，好不好？来。接下来轮到蒙哲了。哎，这床上真的很难坐，很难坐，床上很难坐，仰卧起坐累死了啦。好，时效哦，加油啦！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好，不错。这位阿兵哥平常在训练的速度算很好。6、7、8、9、10，不错，很好。来，放好。一件了。不能这样！我没有碰到你啊，没水准。哎，再恭喜啊！1、2、3、4，这后宫比较酷，好，后宫比较酷。七、
八、九、十，很累吧？我很累。哦，哎，哦，哎，没有了，用锤剑攻击你！我刚没有用锤剑攻击你。三、四、哦，很累吧？好累，好累。七、八、十，啊，你快点，你快点！哎呦，可恶，怎么一个三十，好烂哦！OK， 预备，哎 ，Ready， Go， 加油加油，忍不忍不忍不，加油忍不，哎哎，漂亮漂亮。有了好像没了，没了没了，好，来来来，换我一个，我要换，我现在是夺世界 ，OK， 来，开始啊，好，把握好，把握好，把握好，漂亮，好，再来再来，哎，有节奏嘞，这个还不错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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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 tempo 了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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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来再来，好了好了，快没快没了，啊，快没了快没了，对，后面很难，来来来来，音乐会是散的。哎，怎么样？已经有点开始。我觉得你们两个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对，五十，很累哈。八、九、十，你中了一个很高的。回本，他回本了。你有回本了，你回本了。最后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。二、三、四、五。七，超累的，超累的。八、九、十，最后一个。哎呦，我不能被影响。目前呢，已经有两组是已经完成比赛的了。对，这边是翻牌组嘛，获胜的请举手。一、二。三，好，刚刚很快，哇，那这样子很难拼的，我们先下一层哦。那你们呢？数到三，我们也没好。啊，一，应该是火手。二，就这个表情。三。每个年纪大的一轮，我刚刚是在撒娇吗？什么？你刚刚那一句再讲一次。年纪大一轮又如何？我们技巧好啊！我在最后关头没锁住，不小心掉出来。没错，不是啊，你们两个到底在房间床上干嘛？哎呦，不能被影响。怕的是吹耳朵，没有一吹大耳朵，我们吹气的。我没有碰到你啊，你自己笑了出叫出来之后就掉出来啦。好，我赢了，现在关键了。对啊，那组是现在最后感觉接水那一组激战哎。啊？我怎么两边的这个表情看起来是差不多的？没有，没有哪一边比较有。我们晕，因为我们那个真的超晕。超晕哦！我晕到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下来我要讲话，讲不出话了，会忘记你要讲什么，就有想到讲到。哇！那觉得刚记忆怎么？比韩国那40圈还晕吗？比那个还晕。对啊。好，到底哪个获胜？获胜的那一组举手，好吧？云磊，一、二、三。所以还有吗？好像还有，还有，你是
看起来吐口水了。好恶心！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没了好晕了，工作人员掌声一下，哇，这个工作人员。谢谢你。好晕哦，哎呀，吐！不用比了啦，啊，赢了。你看，就剩他们比较多了，他们比较多一点，他们比较多了。好了，恭喜，恭喜！我们输给他们三娘教子哎，我们赢哎。这么一来，我跟炳安有机会抢第一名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你也有机会。好，来，所以这边呢有40、20跟58，哇，40，来，请选择。饼干可以首选，你选到40，后面的人就别玩了。真的哎，你已经选好这个，大家选我一定是不能跟他一样啊，中间，中间，伟君，你要选这个了，你才有可能赢。对，你就梦之是真的。好，那剩下梦之，梦之选个40，就选一个开心的。我觉得今天饼干运气蛮好，真的吗？所以你要跟饼干，对，我跟饼干。好的，两个，一个一个。这边先，哎呦，会不会打开就是40？1、2、3，哇！两个有机会，我们两个是饼干还是鞋子呢？我的直觉在你身上。真的吗？你的直觉在我身上。那我们数到三一起哦，1、2、3，耶！哇！哇！恭喜郑姐姐！哦，好想吃那个牛肉面哦。那牛肉一定很厉害哦。对啊，我刚刚应该。我只想吃东西，为什么要叫我再吃？对啊，这牛肉面，黄牛加酒糟，黄牛切这么大块，因为他们这边哦，金门高粱的牛肉干很有名。对，对，它就是油脂少，所以吃起来特别的有嚼劲。面线很 Q 对不对？不是啦，我在吃肉，肉非常 Q， 非常 Q。不会干吗？不会，我以为会柴，我刚刚看觉得会柴，可是好 Q 哦，很有嚼劲啊，很有嚼劲，然后呢，咬下去是肉汁会溢出来的那一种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哦，好想吃哦！辣椒油是加汤的，不是吗？豆干也可以，反正沾那个小菜味也可以啊，好吧？在你们吃的这么开心的同时，郑姐同学，这个好香哦，好好的享受，好好好。那你有机会进入我们今天的奖金挑战赛。好，今天的奖金挑战赛要怎么玩呢？进行骰子炮弹奖金挑战赛。冠军跟我们轮流摇骰，先歼灭我们部队的就可以得8000元。哦，所以这边是我的部队，你们的部队，因为枪口会超低嘛。哦，那如果是66，就一次12了。这里有对照表，对照表，对照表看一下，总和7就是没办法淘汰，6跟8可以淘汰一个，以此类推。2跟12可以淘汰5位最多，所以就是骰11或66就一次，还是越边边的就机会越大，跟百家乐很像啊。由士兵淘汰对照表，中间的就比较少，难怪会叫骰子炮弹。4淘汰3位，哎呦，漂亮！耶，弹掉，按架，按架，按架，下一个，我才是梦者，啊，现在是三个，你太老，这老去的不是了。OK， 好，欢迎你们。BG， 七呀，七呀，七，七呀，六，一位，好，来，表情好看一点哦。我也很久没拿奖金了。不用找。来啊，加油！3位，4位，哦，耶，漂亮，漂亮，打了，哇塞！哦，又输了一个了，又输了一个，可以，你们会七呀，七呀，七七七七七七，耶！3或11或2或12就整个清空了，直接12，30直接。轰杀！3、3、3、3、3，胜利！究竟挟着这把能否一举歼灭主谋的4名士兵，还是会甩到空炮，让主谋有机可乘呢？3、3、3，胜利！4，3位，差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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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位，
他们凶多吉少的啦，对不对？他们就算要二或十二也才会输啊。除非你闪到两个十二，还过胯下，有的，有这个招，对，我名字不要发，是。哎呦，好像有点效果哎。对呀。还有过胯下的这个哦，插鬼的。你看我跟你讲，我只要不是七，只要不要七都赢啊。赢的啦。对啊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不会啊。不会是七啦，不可能啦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三、四、三。好长一段的你，对，又隔了好长一段的梦辰，对对对，哎，那这么讲，来宾有没有拿到啊？爱讲又拿走，爱讲拿走了，大家都还是有机会啦。但是今天我们首次金门行确实好玩，好玩，大家给自己掌声，谢谢，也谢谢所有来宾，那么好看的饥饿游戏，下周见。